所以类似于佩洛西这样的反华分子，我们需要应对的事情不仅仅在于统一之前，也在于统一之后。将来台湾回归之后，我们还必将要同美国进行反复的较量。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包明，欢迎来到包明说。4月7号美国众议院的议长佩洛西忽然宣布自己打算在4月10号抵达台湾进行访问。这个事儿呢，当即就遭到我们中国外交部门的严厉的警告。外交部发言人表示，如果此访成行，中方将采取坚决有力的措施作出回应，由此带来的后果完全由美方承担。很快这个佩洛西的发言人德搂哈米尔当天就表示，由于佩洛西女士的新冠病毒检测结果呈阳性，因此呢决定推迟访问亚洲。这个举动呢引发了社会舆论的一片嘲笑，因为他4月5号会见美国总统拜登的时候两个人还非常亲密的互相亲吻对方的脸呢。这个佩洛西要是阳性呢，那拜登还能避免了。这个佩洛西的这个借口应该说找的是太没水平了。这位佩洛西女士曾经多次表白自己是全美最坚定的反华分子，她自己多次亲自会见中国的几个有名的叛国者，并且做出了非常亲密的姿态。佩洛西还亲自前来中国组织进行反华活动。在上个世纪90年代初，这位佩洛西因为违反中国的法律被北京市公安机关拘留。他当时到底在北京干了些什么，每个方面之间是讳莫如深，连佩洛西自己呢也极少公开的谈论。我们推测可能是一种非常见不得人的行为。如果洛佩西仅仅是干了打标语、撒传单之类的事儿，并且因此而遭到北京市公安机关的拘留，那么这个对于反华分子来讲并不是什么不光彩的事儿，反而是一种可以当作炫耀的功劳显然佩洛西所做的事情，哪怕在美国的这种政治环境里面也并不见得让人看得起。所以佩洛西要参访台湾，被中方的一个警告就缩了回去，或许那次丑闻也是其中的一个原因。好，我们现在放过这个事儿不谈。假如佩洛西真的去了台湾，那么带来什么样的后果呢？那不仅仅是违反中美3个联合公报的问题，而是直接抽发了反国家分裂法的武力统一的机制。在这种情况下，大陆如果动武，美国的所有盟友，甚至包括日本和澳大利亚都未必来得及支持。而且美国军方呢，显然还没有做好准备。我们没有在西太平洋地区看到任何超出常规的军事部署和集结。假如台湾因为佩洛西的参访而发生颠覆性的重大事变，那么美国从上到下只能是干瞪眼。我们推测佩洛西早就想到了这个问题，中方不会任由他参访台湾，从一开始他也没打算去，只是放出这么一个风声来看看中国的反应，来看看台湾当局或美国政界的反应。但是我们不能仅仅因为佩洛西找借口不去台湾了，就认为这场斗争呢已经取得了胜利。国内的民众普遍认为，美国对于中国的这种低成本的颠覆行为无时无刻都在进行，他们始终在寻找我们的弱点、漏洞和可乘之机。他们时常用参访台湾这样的事情来刺激中国的神经，试图让我们疲于应付。在这样的对手面前，我们需要做好长期斗争的准备。首先呢，我们要把自己的心态放平，不急不躁，不求速战速决。美国执政集团的最终目的是要颠覆中国政权，消灭中国人民独立自主的决定国家命运和发展道路的可能性，把中国变成西方体制和美国利益集团的附庸。就算有一天我们解决了台湾问题，收复了台湾，这样的颠覆活动依然不会停歇。香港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例子。香港回归祖国以后，大陆按照一国两制的原则推动港人治港的落实，但是美国并没有放弃在香港的情报、潜伏和颠覆活动。美国在驻香港领事馆部署了超过1000人的队伍，其中有相当一部分人就是专门从事颠覆活动的。所以类似于佩洛西这样的反华分子，我们需要应对的事情不仅仅在于统一之前，也在于统一之后。将来台湾回归之后，我们还必将要同美国进行反复的较量。好，这期话题就说到这里。